Hello， 晚上好。今天我的发型非常的潦草。你们很多人不敢说，其实我这个头就是随便扎了一下。看，后面随便扎一下，头顶是，这还翘着，头顶是我那个粘头的，哎呦。是有点变浅了，但是我其实它已经好很多，因为我一直是拿护色洗发水洗的。头发好多啊，都是接的，都不是我自己的。就是说，而且我已经长出来了一些黑头发，快看，看我的黑头发已经长出来了一些，这就代表什么呢？这就代表离我要去染头又近了一步。但是我这次已经想好，哎，好吵。但是我这次已经想好，我要等到丑到不行的时候再去染，以此来保护保护我的头发。所以让我想想，总选前吧。我想我总选前的时候，应该我的发色就已经丑到不行了吧，就是那种一半头黄一半头黑的那种。那天在后台，许阳还说，哎，你的头该染了。我说还好还好，还能撑，等我不行的时候再说吧。谢谢洛洛的夜蝶，谢谢。哦对，话说上一次我们还有几首歌呀，说实话我已经有点忘掉了。谢谢香港皮特仔的玫瑰花。哇，谢谢老朋友的夜蝶，这是几个了？一二三四五，谢谢老朋友的夜蝶，这是六几个呀？谢谢 Iris 的夜蝶，谢谢。大家就直接就开始了是吗？行吧，那就直接开始吧，来吧。好好好。但是我这样很有可能看不清，哎，我相信大家会看到的吧。谢谢 Fishland 的夜蝶，妈妈呀，哦。但是我爱你，我不是，那个，谢谢多多的夜蝶。就是说大家，我今天可能不会直播太久，不会像上次一样两三个小时的，所以说我今天如果大家送很多的话，我今天可能唱不完，是这样的。因为我等一下还要去一下排练室。谢谢图图鹿的夜蝶，谢谢。虽然没有准备龙角散，但是准备了水。我还为此稍稍的化了那么一丢丢的妆，但只是一点点，就是我画了个眉毛，眼影涂了个底色，涂了个口红，这算化妆了吧？
已经不算化妆了，我觉得。大家送完了吗？哎，让我看看谁帮我。哎，算了，没关系，我相信你们自己会记得的。谢谢大家刚刚的夜蝶。好，那我们就从第一个开始吧。第一个洛洛，我们从洛洛开始吧。我是根据大家送礼物的顺序说的啊。这个特效已经挡得我已经完全看不到大家的那叫什么了留言了，我只能靠那个爱未央吗？一来就这么抒情呀，哈哈。好，我找找啊，启动我的唱吧。哇哦，那个什么唱吧只有 B50 的爱未央，哎，还是最新版本的，不知道跟普通的一不一样啊，就是蛋壳版本的。哎呦妈，今天有麦哦，不会还有抠吧？好久啊，他们有没有改变什么？呸呸，噗噗，太色太色，有声音吗？放弃了，这个版本有点那啥，我还是放原声吧，太久。哈哈，哦，有声音。不知道今天嗓子好不好。夜色迷幻，身体在摇晃，脸颊的微糖酝酿，对你试探，爱的主张有时坦荡，有的时候对你有情可传，每个人都一样，春天借温暖，哦，扛寂寞的是用量，精神上快用完，疼爱我的爱未央，你和我下一段会怎样？等待我的爱有发展，你演的哪一段要得上？别一眼就拆穿。原来这首歌这么高啊，虽然我跳过。谢谢黑黑呀黑黑的奶茶，谢谢老朋友的夜蝶。
这首歌，我们今天没开嗓，主要是别让我开了。天，很久才亮，暧昧或孤单，这里各一半。每个人都一样，春天间温暖。哦，扛寂寞的食量，精神上快用完。怎奈我的爱未央，你和我下一段会怎样？怎奈我的爱要发展，你也能来一段。谢谢花臂老粉东的夜蝶。哎，他这个转音有点让人难受，说实话。真爱我的爱未央，你和我下一段会怎样？真爱我的爱要发展，你演的那一段有点伤，看一眼就拆穿。真是令人紧张呢。好，哎耶，下面结束啦。好，下一个老朋友这次点了多少个我已经没有去看了。野子，谁？哎，他，哎，谁能帮我看看他这一首多少啊，老朋友？说实话，野子我也是很久很久很久之前有听过，但是我不确定还会不会。有的在狂舞，我要握紧手中坚定却又飘散的勇气，我会变成巨人，踏着力气踩着梦，怎么大风也宛如一丝尘土，随风自由的在。唱这个版本吧。哇，好，那我就统一感谢，谢谢老朋友的七个夜蝶和艾瑞斯的九个夜蝶。谢谢不冲浪了的权杖，一个权杖是多少？好，我先开始了，不确定会不会啊？什么时候进啊？怎么大风越狠，我心越荡。宛如一丝尘土，随风自由的在狂舞。我要握紧手中坚定却又飘散的勇气，我会变成巨人，踏着力气踩着梦。怎么大风越狠，我心越荡。犹如一丝小小随风轻飘的在狂舞，我要深埋心头像冰池，却有种小的勇气，一直往大风吹的方向走过去。吹呀吹呀，我的骄傲放纵，吹呀吹不回我纯净花园，任风吹任它乱，会不会是我尽头的展望？吹呀吹呀，我持久不害怕。我吹呀吹呀，无所谓，让我。你看我在勇敢的微笑，你看我在勇敢的去挥手了。
点难受，说实话啊。谢谢醋醋的小王同学爱的奶茶。怎么大风越狠，我心越荡，犹如一丝小沙，轻飘的在狂舞。我要深埋心头上面去，却又冲向了勇气，一直往大风吹的方向走过去。吹呀吹呀我的脚横风，吹呀吹不回我纯净花园，任风吹任它乱，回不灭是我尽头的展望。吹呀吹呀我只要不害怕，我吹呀吹呀无所谓，让忘我，你看我在勇敢的微笑，你看我在勇敢的是你吗？会给我一扇心房，让我勇敢前行。是你呀，会给我一扇单窗，让我无所谓。吹呀吹呀我的脚风，吹呀吹不回我纯净花园，任风吹任它乱，回不灭是我尽头的展望。吹呀吹呀我心间不害怕。放弃了，有点疯狂啊。我心越大，我会变成巨人，踏着力气踩着梦。唱的我要翻白眼。不是，他这个就是自我发挥的有点太多了，就怎么说呢，反正我唱不了啊，这我唱不了啊。他这，谢谢酷酷的小王同学的四杯奶茶，谢谢刚刚老朋友的一堆夜店。把一首的都先唱了，哦。好，谁一首啊？我把一首的先唱了吧。Fishland， 还有多多，还有图图鹿和老粉东，对不对？对啊，双生花，我开原唱啊，我开原唱啊，这首歌拜拜拜拜，这首歌是 rap， 我发现它其实是一首 rap。哎呀，啊，其实还好吧，虽然有点点怪咖，但欢喜也见证设定很有趣呀。你在心中多看我偏偏要淡淡，两个相对装的想法才会出真理，不是吗？很多人不敢说，其实我还记得词儿呢。讲话先生我很复杂，那要不去点插花，至少等一下不是先改了把问题解决了吗？拉倒吧，反正不去姐姐这样看也有比我高的人请着吧，我就是想象你不要穿真好，不抱怨，不分忧，在困难的时候勇敢上，这个样子才对吧。反正是艰难，你都说我也没办法，人满或者我天气天分还好吧，在我眼睛下方的人们都不说吧，也有星星你在身旁，随心而动就是说我们爱你，稳重不慌张，天使魔鬼一体的双生花，而我们要
是还好吧，虽然有点点怪咖，但欢喜也讲着设定很有趣啊。你担心的多，可我偏偏要尴尬，两个相对长得像花才会住这里，不是吗？好吧，我不记仇，瞬间打脸。我都知道了，那这小岛这么棒，要不先喝茶？问题嘛，六个姐姐还有新岛，不要再逃避这种事情啊！人生啊，不应该有你这个逆境在的吗？我就是想让你不要退分啊，不怕了，看来是挺有意思的。好了，我们现在出发。面前的都是翻过，对我都没差。不过你我是你俩玩家，这个世界那么复杂，只有你对我没变化，理解吗？功夫秘剑太可怕，我们也该算天下无双。海洋像最美的花，对立又比彼此谁为知己，而我呀就是这个样啊。其实还好吧，虽然有点点怪咖，但欢喜也讲究，设定很有趣呀。你担心的多，可我偏偏又尴尬，两个相对装的想法才会出这里，不是吗？再次好心澄清一下，好心根本就没有记住这个词儿。我很佩服录这个语音类的录音的成员，真的很厉害了。谢谢一年半。Mini Life 安排吗？不可能的。那其实就这样，都仍然是不尴尬。两个自己共存才不容易犯傻，感情或尴尬对我们来说没差，学会倾听在乎的话才会更明白，不是吗？这歌我绝对不会跳的，倒也不是说他其他的怎么怎么样，主要是这歌他都没好乱，没办法录音啊，他这个录音就让我屎，就是让我去屎的程度。好，下一个多多，多多给我出来，多多给我出来。我今天确实没开嗓，说实话。我知道他是冰糖，但是我嗓子开不开，因为我今天没怎么说过话。倒带，倒带我听过没有啊？我是不是唱过上次？我可能我唱过，但是我不记得了。就是即使唱过一遍我也不记得的程度。我受够了等待你所谓的安排，说的未来到底多久才来，总是要来不及才知道我可爱，我想依赖而你却都不在，应该开心的地带，你给的全是空白，一个人假日发呆，找不到人陪我看海，我在幸福的门外却一直都进不来，你累积给的伤害我是真的很难释怀，终于看开爱回不来。
熟悉，叫我别离开。谢谢多多的十杯奶茶。我真唱歌不是很好听，说实话。你总是要我乖，慢慢计划将来。我的眼泪却一直掉下来，不知怎么交代你带给的信赖，被你亲手缓缓推入悬崖，从我脸上的苍白看到记忆慢下来，过去甜蜜在倒带，只是感觉已经不在，而我对你的期待被你一次次摔坏，已经碎成太多块，要怎么拼凑跟重来，终于看开爱回不来，而你总是太晚明白，最后才把话说开，哭着求我留下来，终于看开爱回不来，我们面前太多阻碍，你的手却放不开，宁愿没出息叫我别离开，终于看开爱回不来，是太晚明白，最后才把话说开，哭着求我留下来，终于看开爱回不来，我们面前太多阻碍，你的手却放不开，宁愿没出息叫我别离开。谢谢多多的99元吗，我总觉得今天不太对劲，说实话，真的，我总觉得今天有点奇奇怪怪的，不知道为什么。哎，多多有几首歌？一首吗？应该不止一首吧？两首吧？这是两首吗？哦，一首。哦 ，OK， 好，图图录。图图录出来啦，图图录，图图录出来啦，大家今天千万不要给我点太难度太高的歌，我觉得我今天嗓子唱不了。奇迹在线，那我绝对没听过，说实话，真的。什么东西？哎呀，我不会唱呀，就像阳光穿过黑夜，黎明悄悄划过天边，谁的身影穿梭回魂界，未来的路就在脚下，不要悲伤，不要害怕，啊哈，期盼着明天，风暴已经出现，怎么能够停滞不前，穿越时空竭尽全力，我会来到你身边，微笑面对危险，梦想成真不会遥远，要去勇气坚定向前，奇迹一定会出现，风暴已经出现，怎么能够停滞不前，穿越时空竭尽全力，奇迹一定会出现。哎呀
羞耻，不知道为什么。有点小尴尬，说着说着没听过，但是觉得一开始还是会。谢谢 CC 的奶茶。下一个老粉东，花臂粉东，东哥，红莲华，花花，红莲华，不会日文呢？虽然这首歌很嗨，但是它是日文呢。如果你想放着当个 BGM 的话，也不是不行。啊、哦，我腿麻了啊！今天怎么这么麻？哎呦我的天！嗯，呀，的腿好麻，怎么这么麻？今天为什么这么麻？今天好麻，就差一点点。哎呀，不要差一点点了，我上次差一点点，人差点没了，别差一点点了，求你了，求你了，求你了，换一首吧。嗯，我已经对这首歌要害怕了。欢迎补档上一次好进行唱歌，就这种唱歌直播，一点点唱到人，我已经眼冒金星了，还唱不上去。一个人唱一点点真的是太难了，太难了，而且这首歌真的很难唱，真的很难唱。嗯，老粉东，先想一想，好吧，那下一个，不冲浪，朋友，哎朋友，哎朋友，你只爱吗？我没有换发色呀，我头发一直都这样啊。那你可能是大概一个多月都没有来看我了吧。不是，是不冲浪。他在吗？他刚才他在，现在不知道在不在。RBB。那我们就只能听了，因为我不会唱哦。你俩不会唱啊、哦？汉文歌，一个汉文歌，一个日文歌，你俩可不会唱啊？可以哦。不会那个尖叫。啊！谢谢多多的奶茶。谢谢老朋友的奶茶。这首歌我也不会跳，不会唱也不会跳，就只会听。
哎，有时候红猫的歌我都很喜欢。家啊啊啊！不冲浪还有一首歌，不冲浪，你这个名字真的是叫你浪宝，浪宝还有一首歌，什么？怎么了？还有一首歌。因为大家都管什么叫什么什么什么宝什么什么宝，那就浪宝。哎呦，这 Twice 什么？我怎么没听过呀？I like it。是什么缩写吗？哦 ，Likey。哦，原来是这个，我听过，但是我不知道他的歌、名叫什么。说实话，这首歌我听的不多。他怎么跳？是这么跳的吗？不知道，我看那么多呀。我之前看这个是看，我记得费俊元跳过，很久之前的某个舞台我看他跳过，所以我对这首歌有一点印象，但是我。不会，我只是看那个什么来着，什么东西。就我，看来大家都是 Twice 粉了。会跳啊，这怎么跳啊？是这样的吗？是这么跳的吗？我不会，我只印象里边他好像是这么跳的。啊，我知道了，我可以直接看 B 站的练习室啊，如果是这种歌的话，是吧？我看着话，说不定边看还就边会了呢，是吧？哎呀，我可是太聪明了，这首歌有练是不是吗？不是这个。刚播到一半，我就从一半开始。好，我知道了，以后遇到这种不会跳的韩文歌，就放出练习室跟着跳，哈哈哈。
完全没印象，可以说是完全不会的程度。哇哦，这谁呀？默默，这个音乐怎么一会儿好一会儿不好？哇，这舞好难。是这样的，嗨嗨，就是指自己的心脏，嗨嗨，嗨嗨。OK， 好，老粉都想好了吗？结束啦。目不转睛，不会是那首很火的抖音歌曲吧？但这首歌。哦，我知道了，但我只会第一句。我正在看着你，看着你，哈哈，好久没听。但后面我都不会哦。我正在看看着你，目不转睛，你流的爱正在看你，等待你认领，请别再看手机，看手机装不在意，哦，你的余光飘向新的去向，飘向你的。我看你，我知道你已经注意到你的位置，正在向我证明这片故意跳，翘起二郎腿想让我仔细瞧，承认脑海中的想法已经开始没了道的，我感叹这机缘巧合，好想跟你大声说句今天好热，又害怕就陷入沼泽，特别想告诉你我缠绕着你，会说 rapper 特别吸引我，能想象你在舞台上特别吸引我，把我当成我自己，我也种了苹果，马上开始跟我分享你成长的经过，你说你也在美国留学，住在洛杉矶，喜欢地方跟我一样，都在为你 speech， 我说我们对世界有过相同的，快来跟我一起享受一年四个季。我正在看着你，看着你，你就的爱正在看你，等待你认领。谢谢花臂老粉的99个巧克力。手机装不在意，哦，你的余光飘向新的去向，飘向你的。看看时间，坐下才过三分钟，一眼之间没熄灭的燃烧，突然发现烟会变成烟的一定是十米外的你开始对我想念了 ，baby baby， 想把你搂进怀里，把你心里的喜怒哀乐都代替。别对我产生怀疑，别断定我初次流氓叛逆，就会让我轻轻亲吻你的脸颊，让我的眼睛观察你的变化，注意我善意的检查，怎么还没收到我传递的某些编码，你起身心跳就像地震，已经开始想象你独特的体温，看着我转身打开落地门，留我在原地一脸疑问，一脸疑问，因为我不会呀，我不会呀。我正在看着你，看着你，目不转睛，你丢的，你丢的，你丢的。因为我不会这首歌呀，而且这首歌非常的低，我低不下去呀，你让我怎么办呀？好心有苦说不出来呀，哎。谁还有两首？谁？是谁？花花？哦，哎呦，你们管他叫花花，我半天还没反应过来。还有两首啊？还有一首？哦，还有一首。好吧，花花，他们管你叫花花，我也管你叫花花。花花，还有一首。现在送是不是还能有？是，但是哦，是，但是是。
这首歌也好难，所以我决定开原唱，哈哈哈。雪花盛开手里，心底涌出暖意，营造微创意时间，披上一层茶气，晴光一些天气，我手万无声音，暖意也却速寄出去，飞鸟远望穹顶，你和家园回应，迎接从来未曾见过的全新，生命中第一场雪季。动物讲述纸上皑皑的雪当作画，荷塘里悄悄地结出了冰，大猫在白雪中远行，留下遗憾纷纷且淘气的足印，阳光洒在空中穿梭的鸭群，赠予它们金黄色羽翼，仿佛催促快飞到远方去，顿时万籁俱寂，目光在聚集，有声音从耳边响起，如清风徐徐进入心，虽陌生却又好熟悉，花与雪相遇，停住的四季编织冬日的诗句，唱着未来歌曲，雪花盛开手里，心底涌出暖意，你三位创意时间披上一层茶几，尽管一线天际我手腕无声音，把一夜蜷缩寄出去，每秒又望穹顶，你和家园回忆，迎接从来未曾见过的全新，生命里第一场憧憬，如花瓣绽放在眼底。多多的叶子，谢谢老朋友的奶茶。那么唯一在诗里盛开的叫一一花，像郑州二府是生生不息，再听不到悠悠鹿鸣，取而代之的是种惬意的宁静，当熟悉的一切都不再熟悉，我想这是另一种前进，试问谁能永远停在原地，顿时万籁俱寂，目光在聚集，有声音从耳边响起，如清风徐徐进入心，虽陌生却又好熟悉，此时我和你伤痕被治愈，是巧合或是注定，我已手腕无声音，那一夜蜷缩寄出去，飞鸟又望穹顶，你和家园回忆，迎接从来未曾见过的全新，生命里第一场冬季，如花瓣绽放在眼底。再缺氧了，再缺氧。雪花盛开手里，心底涌出暖意，银色微创意时间披上一层茶几，极光一线天际，我手腕无声音，把一夜蜷缩寄出去，飞鸟远望穹顶，你和家园回应，迎接从来未曾见过的全新，生命里第一场冬季，雪花如花手里，目光倒映着你，你笑如冬日里唤醒万物的黎明，看遥远的美丽，那离别的生命，和我在一起看雪景，看着前层的冰，将时光都放平，
却无声息冷静喘息的生命，冬日最平凡的雪季，此刻最伟大的奇迹。主要这首歌难就难在哪里呢？这首歌难就难在它是那那噔那那噔，就是这个转的会让人受不了。谢谢不冲浪的夜蝶。但是这样哈，因为大家是后面加的，所以我要先唱两首，一首老朋友和一首 Iris 的歌，然后这样穿插着，不然他们等太久，好吗？那就 Iris 一宝，对，叫一宝。一宝先来，果然我的口红又被唱掉。爱的抱抱，爱的抱抱是什么歌呀？爱的抱抱，我就不该对你抱有希望。好，我知道是什么歌了。啊，不行。这个没有歌词，我找个有歌词。我居然听过，但是我不一定会唱。
不就好多了吗？哎呀，这不就好多了吗？啊，好嘞，接下来啊，朋友的一首吧。它会自动升调哎，我已经不知道我唱歌的调调了，就会容易被它带跑偏。老朋友来吧，老朋友，先把声音换啊。让我看你点的是什么歌再说。要是这种歌，哼，我就用这种音效。梁博的，不会，我连这个人都没听过。不会哦，不会哦，不会不会哦。不会不会哦。哎呀，大家不要点 BGM 吧，因为点 BGM 我就不知道我该干嘛了，说实话，而且我会犯困。大家今天除了韩文歌可以点 BGM 好吗？爱我别走，好的，我立马换音效。怪兽音效？不是，原声音效。爱我被揍，不好意思啊。快歌或摇滚音效，慢歌音效，哎，我上次好像唱过，滴滴。我到了这个时候还是一样。夜里的寂寞容易叫人悲伤，我不敢想的太多，因为我一个人。好低呀。迎面而来的月光拉长身影，漫无目的地走在冷冷的街，我没有你的消息，奶茶。
如果你说你不爱我，不要听见你真的说出口，再给我一点温柔。爱我别走，如果你说你不爱我，不要听见你真的说出口，再给我一点温柔。谢谢老朋友的奶茶。啊，你在说什么？你在说什么？多多，多多出来点歌了，别这样，大家。跟 CC 说的啊 ，CC 啊，原来你们是真的。阳光女孩，阳光男孩。Oh my god！ 你在做什么？啊？唱歌啊！原来是爷爷说，我以为是爷爷说。我看那个歌词上写的。你的童年，我的童年，好像都一样。小小肩膀，大的书包，想要上学堂。新的时代，新的路走，新新的模样。快乐学习的主题，每个都是长相。全乱说，就一句，我们都一样。校园校外，一不留神就会爆破窗。回到家里，都忘了恋人有多长。结局不好，爷爷奶奶身后藏一藏。我把它换个音效。点歌回听，一片自由，主持音效，超级分享，小房人，原声音效，快歌和摇滚音效。我说妈妈，这你可不可以让我有个完整的传统的掌握？上也上学堂，新的时代，新的主张，新新的模样。快乐学习的主题，每个都是想象。想到的话可以不可以不讲，给我一片自由自在动力人的广场。让我们自己创造，也许会更好。不知不觉就会超过你们的想象。世上的我们都似乎破了，也像破了一样。因为好像我们好像真的让人去紧张，真的好像能够轻轻的唱一样。你们听不了，妈妈没有见过紧张啊！不是不是，不能这样，好像一天天天天天的四五六七八，我真爱你。就是我更新要张扬，在下不着书呆子，却不能像往上，充满友爱，充满幻想，充满时尚。阳光男孩，阳光女孩，阳光下成长。找我吗？谢谢多多的奶茶。好，下一个，不从了，点歌，出来点歌。哎呀，为什么总是要说这种？为什么总是要点这种？哦，我知道了，大家很喜欢看 rap， 但是呢，我嘴皮子比较慢，哎，我就说不来 rap， 先放首歌听听吧。母爷，我没有。
sunshine on my face. I swear it all day at one time. 哦，我们为了节约时间不出了，如果你想不到的话，我就先再点一首唱一首别人的，你想到了吗？电池电量低，请及时充电。电池电量低。再充电。哎，说实话，这首歌没有练习室，那我就只能看别人的翻调了。找个翻调，但这首歌说白了我觉得很好听，虽然第一次听的时候觉得有点，你们不觉得这个调调特别像那个 FX 的 Red Light 这款背景音乐？谢谢小鸟喵的小可爱的奶茶。这怎么跳啊？这个编舞没想到我居然也没有看过。蹦起来了，各位，快蹦起来！完全没印象，自己跳过。
哦，不对，我就压根就没跳过。好，下一首，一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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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开飞机的一宝。大家，我跟你们说，今天我最多播到11:30，不能多。如果唱不完，我们就下一次唱。滴答滴，我还真不一定会，说实话。这个贝斯声真好听。我只会滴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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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滴，其他的我还真不一定会。主要是什么？你唱滴答滴的时候，你的嘴巴就会这样一直微笑。
我的苹果肌都麻了。我跟你讲，经常笑会长纹的。老朋友，老朋友，去。说话。我也不一定听过。我发现老朋友点的歌永远都在飙高音。我先听听，看看我会不会。是有过几个不错对象。好低呀、啊。说起来并不寂寞孤单，可能我冷的让人家不安，才会结果的绝望。我没有什么语言魔障，你千万不要放在心上。我又不脆弱，何况那算什么伤？反正爱情不就都这样。我没有说谎，我何必说谎？你懂我的，我对你从来就不会假装。我哪有说谎，请别以为你有多难忘。消失真的不是我逞强。谢谢老朋友的奶茶。没想到已经换了装潢，角落那窗口闻到的玫瑰花香，被你一说是有些影响。我没有说谎，我和你说谎，你知道的，我缺点就依旧是很健忘。我哪有说谎，是很感谢今晚的相伴，但我竟然有些不习惯。我没有说谎，我何必说谎，爱一个人没爱到难道就会怎么样。别说我说谎，人生已经如此的艰难，有些事情就不要拆穿。我没有说谎，是爱情说谎，他带你来骗我说渴望。
了九个奶茶，谢谢应援棒。OK， 等一下哦，我回个消息哦，稍等。不行，我先放首歌，因为我要回一个消息。群里的消息，刚到谁了？感觉好像我没听过的样子。居然一首还有 rap 的吗？如果你成为那了个伴侣，那一定就是我在想你。如果半夜被手机吵醒，啊，那是因为我关心。常常想你说的话是不是别有用心？相信
情，却又忍不住怀疑，在你的心里，我是否就是唯一？爱就是由我掌管着你。突然声音变大，吓死我了。就这样吧，声音小点。谢谢多多的奶茶，谢谢高贵姐姐的在大头贴画满信号，贴在手机上对你微笑，常常想我说的话你是否听得进去，明明很想生气却又止不住笑意，在我的心里你真的就是唯一，爱就是由我常爱着你。 Oh baby 情话多说一点，想我就多看一眼，表现多一点点，让我能真的看见。后白少说一点，想陪你不止一天，多一点让我心甘情愿爱你。一天多一点，慢慢的累积，感觉两人的世界就能够贴近一点。先多一点点，让我能真的看见。哦，白少说一点，想陪你不止一天，多一点，让我心甘情愿爱你。多说一点，想我就多看一眼，表现多一点点，让我能真的看见。哦，白少说一点，想陪你不止一天，多一点。让我心甘情愿爱你，多一点才会慢慢发现，因为你让我心甘情愿。哎呦，这首歌调调好高啊。下一个医保，医保坐在巷口的那对男女又是什么歌？谢谢花臂老粉弄的玫瑰花。坐在巷口的那对男女，紧紧地抱在一起，一动也不动地待在那里，世界好像跟他们没关系。是什么样的心情，什么样的心情，难道这就是爱情？啦啦啦啦，我也不知道这什么版本，但我觉得唱的挺好听的。坐在巷口的那对男女，脸上没有表情，路灯一盏一盏的熄灭，他们始终没有说上半句。是什么样的情绪，什么样的情绪，难道这就是爱情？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难道这就是爱情？慢歌音效，民歌主持，超级幻想。
让人又苦又琢磨不定，让人飞翔，让人坠入谷底。哦，难道这就是爱情？坐在巷口的那对男女，笑声从来没停。老师叫你上台介绍自己，也没见你那么充满自信。是什么样的勇气，什么样的勇气，难道这就是爱情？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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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想这就是爱情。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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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想这就是爱情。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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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想这就是爱情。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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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想这就是爱情。呜，不错，不错子，不错子。好啦，老朋友，老朋友，老朋友来点歌了。我觉得这个声音比小黄人好听多了。爱如潮水送给飞行，你可真穷。我可以拿这个音效唱吗？原声音效，快歌或摇滚音效。呀，我手机没电了，但我手机可能充不到十一点半。不问你为何流眼泪。在乎你心里还有谁，请让我给你安慰，不论结局是喜是悲，走过千山万水，在我心里你永远是那么美。既然爱了就不后悔，再多的苦我也愿意背。我的爱如潮水，爱如潮水将我向你推，紧紧跟随。爱如潮水，它将你我包围。也不愿见你在深夜里买醉，不愿别的男人见识你的妩媚，你可知道这样会让我心碎。答应我你从此不在深夜里徘徊，不要轻易尝试放纵的滋味，你可知道这样会让我心碎。
似乎在深夜里徘徊，不要轻易尝试放纵的滋味，你可知道这样会让我心碎。我再也不愿见你在深夜里买醉，不愿别的男人见识你的妩媚，你可知道这样会让我心碎。不在深夜里徘徊，不要轻易尝试放纵的滋味，你可知道这样会让我心碎。在我直播间干，当着我的面这样，还让我给你们唱歌，还让我给你们唱 BGM， 你不觉得对我有这么一丝残忍吗？啊？下一个，一宝，气死我了。第一次爱的人。我没听过，我没听过这首歌，一宝，你要不换一个吧？我真没听过，绝对没听过。哎呦，酒又满了。娃娃脸，我也没听过。你们两个，你再念出去，打人了啊！天堂，哎呀，我不是一个谐星偶像啊，大哥大姐呀，啊不是，大哥，大哥们，人已经在草原了，歌声一响，已经飘到草原了。超级混响响，怪兽音响。蓝蓝的天空，轻轻的湖水，哎呀，绿绿的草原，这是我的家，哎呀，奔驰的骏马。洁白的羊群，哎呀，还有你姑娘，这是我的家，哎呀。天空，
轻的湖水，呀呀呀，碧绿的土壤。这是我的家，哎呀！我爱你，我的家，我的天，我的天堂，我爱。我的家，我的家，我的天堂。老朋友，不是老朋友，一宝出来把你的歌全部点完，不然我换音效会很麻烦。一宝，哦，我知道老朋友还有，哎，你们还有几首歌？有没有人帮我数数？一宝出来点歌，一宝出来点歌。哎呦，胃胀气了。算你狠吗？好的。强者眼泪流，想干净我丑，好汉不回头，你我要走，我不会留，强留了爱情不会撑得太久，不耐寂寞，赤路要走，别以为地下恋情你不透风。我说算你狠，善用无辜的眼神，说谎完了我就当真。我说算我笨，软不隆咚的耳根，只为一时的气氛，好一肚子的气氛。看到你我就想到过去，就你可让我血吞到脑子里去，我的心里只会永远的恨你。你的别人是想有何来去，就我一个人在这里吹冷空气，我会活得很好，真的没关系。什么酒，解什么愁，喝一杯，请你走路不必回头。午夜过后，酒吧门口，我走了一面，爱又飞来横后。
我就算你很想用无辜的眼神，谎话说了两次我就当真。我说算我笨，懵不隆咚的耳朵，只为一时的气氛，靠一肚子的气氛。Yeah, 你看到你我就想到过去，我立刻让我写成到脑子里去，我的心里只会永远的恨你。吃喝呀，去丢我一个人在这里吹冷气，我会活得很好，真的没关系。你到底哪一点在不爽，是你不平？你就算是能力有比你自由的肉，我也是能力换着傲的高跟和红砖放丝圈的穿着迷眼穿穿穿打不开的心门。原声音效，快歌或摇滚音效。一看到你我就想到过去，就立刻让我写冲到脑子里去，我的心里只会永远的恨你。你跟别人吃香又喝了，去丢我一个人在这里吹冷空气，我会活得很好，真的没关系。一看到你我就想到过去，就立刻让我写冲到脑子里去，我的心里只会永远的恨你。你跟别人吃香又喝了，去丢我一个人在这里吹冷空气，我会活得很好，真的没关系。这里不会哟。一杯二锅头，呛得眼泪流，圣诞金魔丑，好汉不回头。你会海涛啊，中东男女流，圣诞金魔丑，好难不回头。我们老朋友和一宝，谁的歌剩的歌比较多呀？你们两个，你们还有几首歌呀？有课代表吗？有课代表吗？嗯，课代表，课代表。原来没有人，没有人记啊，救命啊！主要是，我播到11:30，我就要下播了。今天不能搞很久。对，只剩下一首歌的时间，那我最后一首就唱老朋友的吧，剩下的我们下一次再唱，我记住。爱你，又是谁的爱你啊？那么多爱你。爱你没错。我没听过这歌呀。我没有听过这首歌。绝对没听过。没听过。一点儿都没听过。走在冷风中，这个谁？刘思涵吗？这
这个上面怎么没有那个版本？看看这个。我可能只会副歌哦。中说出是很冷漠，难过，陪伴心有一点印象熄灭的火。我以为留下来没有错，我以为努力过你会懂，怎么连落叶都在嘲笑我，要假装坚强的走。行走在冬夜的冷风中，飘散的踩碎的都是梦，孤单单这一刻如何确定你曾爱过我。停留在冬夜的冷风中，我不是也不想装脆弱，我没说不代表是法语啊。好啦，那今天就到这里了。我们老朋友和艾瑞斯，哎呦，打嗝呢还。我们剩下的下次唱好吗？拜拜拜拜。我都困了，拜拜。